高端的食材往往采用最简单的烹饪方式。眼前的男人拿起一颗还在跳动的心脏，仔细端详。不料这时，一只线虫竟透过手套迅速钻进了他的手掌。男人被吓得惊慌失措，立马拿起镊子将虫子给拔了出来。可还没等他反应过来怎么回事，身后一群早已死去的尸体竟缓缓朝他围了过来。在男人痛苦的哀嚎中，他成了一群尸体的盘中餐。而这一切的故事还要从几个小时前说起。一架从柏林飞往纽约的客机突然失事，206名乘客离奇死亡，只有4人侥幸活了下来。可负责此案的 FBI 和疾控专家在飞机上并没有发现任何有用的线索，反倒是一个诡异的箱子引起了众人的注意。在得知箱子不在运货清单上后，疾控专家伊芙立马吩咐塔台站长对箱子的来历进行调查，因为这极有可能就是飞机失事的关键线索。交代完一切后，伊芙便离开了这里。随即站长拿起电话打给柏林机场，准备询问一下箱子的来历。可还没等电话拨通，他的耳边就传来了一阵刺耳的尖叫声。Hey, you hear that? No, sorry. 听闻此话的站长察觉到不对，于是他便跟着声音的来源走进了一间堆满杂物的仓库。这时站长发现地上有一块破布，里面似乎有什么东西正在蠕动。正当他准备仔细观察一下时，怪物从嘴里伸出一条触手，一口就咬住了站长的脖子，随后一颗獠牙便呲了进去。怪物不断吸食着他的血液，站长的身体很快开始变得干瘪，眨眼间便失去了生命。与此同时，在另一边的法医实验室里，法医对遇难的尸体进行了检测，他发现每具尸体的脖子上都有着一道不易察觉的伤口，而切口的深度也正好维持在颈动脉壁不会破裂的范围内。尸体的切口十分工整且异常精准。法医告诉伊芙，以目前的科技水平，根本就无法做到如此精准的切割工作。随后法医介绍还有一件更加诡异的事情，因为他将尸体的表皮切开后发现里面居然没有任何血液的存在。随后法医对尸体进行了荧光反射，他发现尸体的表面布满了绿色的荧光，这很像伊芙在机舱里发现的神秘液体。看到眼前这一幕，伊芙知道自己得重新返回机舱调查一下。可就在伊芙准备前往机舱的途中，却被一个名叫亚伯的老头拦下。I have seen this disease before. I have faced it before. You must contain it. You've seen it before. I assure you, we're taking every available precaution. You're not. You can't. It is too much to say all at once here without sounding crazy. 伊芙被亚伯的话逗笑了。现在情况非常紧急，伊芙来不及听他废话，于是把他交给同事小金后就要离开。可不料才刚走出没多远，两人就被亚伯的话拦下。他清楚地说出了尸体的状况。随即亚伯告诉伊芙，如果你不希望引发更大的危机，那么飞机上的所有乘客不管死活都必须要全部斩首烧死。伊芙觉得这老头可能真是疯了，于是拉起诺拉转头就走。Doctor, did you find the coffin? If you have the coffin, then you still have him. It's not too late. Destroy the coffin.Do not allow it to cross the river. 在诺拉若有所思的目光中，亚伯被一群警卫带走。随后伊芙带着诺拉，两人全副武装再次进入机舱。经过一番仔细的翻找，他们在货舱内竟发现了一条急切寻找宿主的线虫，并且还有一些和箱子中同样的泥土。看到这一幕的伊芙知道，那个像棺材一样的箱子肯定不简单。于是两人马不停蹄地返回仓库查看木箱。可当两人赶到这里时，却发现木箱早已不见。通过监控画面，两人得知一个黑影从天而降，抓起地上的木箱瞬间飞走。看着眼前的一幕，诺拉瞬间就惊出了一身冷汗。The old man said if you have the coffin, you still have him. 这时伊芙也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于是他立马通知小金，让他把机场的出口通道全部封锁，并让 FBI 配合调查一切可疑车辆。但此时似乎已经有些晚了，因为一辆货车正带着木箱从远处驶来。还好这时负责排查的守卫拦下了司机，司机见状顿感大事不妙，但还是硬着头皮拿出一张卡片交给警察。可没想到警察对此却一脸的茫然。此时警犬似乎也发现了木箱的位置，看到眼前的场景，警察命令司机立马打开货箱关火下车。知道自己可能在劫难逃，司机便打算强行闯卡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小金突然出现询问发生了什么。随即警察跟小金说明了原委，并将卡片递给他查看。小金接过卡片后愣了一下，看了一眼司机，便告诉警察这是他们的车，可以放行。当警察离开后，小金立即警告司机 You tell those sons of bitches I'm done. I came through for them, but now I am done. You got it? 原来就在几个小时前，远在曼哈顿的一栋建筑物里，一个男人向眼前的老者禀报，货物已顺利抵达纽约机场，并且那4名幸存者也已经被他们找到。That line, it has been crossed now, hasn't it? Your breath, I'll never get used to. Yes,
Even I miss breathing sometimes. 从两人的对话来看，眼前的男人似乎已经活了很久很久，显然他们对飞机上发生的事十分了解。在结束与老者的对话后，男人找到一名混混，让他去机场运回一样东西，随后便递给他一张黑卡，让他小心行事。而小金就是这伙神秘人在机场的内应。放走司机后，小金找到衣服，告诉他警方在机场并没有找到箱子的下落。听闻此话的衣服有些头疼，因为他实在想不通，到底是什么生物能瞬间抬走一个重达500斤的箱子。可现在再想这些已经没有任何意义，目前唯一的线索就是手里的这些虫子。与此同时，法医这边也有了新的线索，他发现这些尸体都长着异常的肿瘤，但这些肿瘤并不像是任何的癌变体，它们寄生在器官上，更像是一个具备生命的独立个体。正当他拿着心脏准备仔细观察时，上面的虫子竟透过手套迅速钻进了他的手掌，法医当场就被吓了一跳，他赶紧拿起镊子将虫子给拔了出来。可还没等他反应过来怎么回事，身后一群早已死去的尸体竟缓缓将他包围。